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舒适博产品安装课堂。今天我给大家介绍轻松开关厨房机构小蜻蜓产品安装方法。本产品安装我们把它分成八个步骤，需要用到13号扳手、17号扳手、 PHR 十字起。下面由我来为大家逐一介绍安装步骤的细节。第一步，安装右侧四连杆总成。我们需要用到右侧四连杆总成四颗 M8×20 螺栓。下面由我为大家实际演示安装过程。先将四连杆打开一定角度，再将四连杆上四个安装孔与侧板上预先打好的预埋孔对上，将定位孔拧紧，再依次将后面三个邀请孔第二步，安装右侧下固定支架。我们需要右侧下固定支架四颗 M8×20 螺栓。下面由我为大家实际演示安装过程。将下固定支架上的四个安装孔与床侧板上预先打好的预埋孔对上，第三步，安装右侧上下固定螺栓。我们需要一颗上固定螺栓、一颗下固定螺栓、一颗 M10 螺母。下面由我为大家实际演示安装过程。我们这款产品有三个安装档位，请务必参照安装说明书选择合适的档位，否则会影响使用效果。这次我们床垫重量40公斤，所以我们选择这个点位。上面四个凸起和四个凹槽，请对上，然后将 M10 螺母，将下固定螺栓安装至下固定支架对应点位。第四步，安装右侧装饰盖。我们需要用到右侧下连杆装饰盖、下固定支架装饰盖。下面由我为大家实际演示安装过程。先安装下固定支架装饰盖，将固定螺栓从孔中穿过，然后将其再安装下连杆装饰盖。下连杆装饰盖有三个卡扣，分别对应支架上三个凸起的卡槽，将其装上。我们再用同样的方法将另一侧部件安装上去。第五步，将排骨架与产品相连。我们需要用到 M8×50 螺栓六颗、M8 螺母六颗。下面由我来为大家实际演示安装过程。用长螺栓和一颗螺母先安装固定点，再用一颗长螺栓和螺母将另外一边用13开口扳并紧下面，然后用电动十字起将其拧紧。第六步，安装两侧气弹簧总成。我们需要气弹簧总成两根、 M8 阻尼螺母四颗、接头装饰盖四个、
下面由我为大家实际演示安装过程。将气缸网拱辰分别连接至上下固定螺栓，大头朝上，有字的一侧朝外。阻尼螺母将下固定螺栓这边拧紧。用另一根螺母将上固定螺拧紧。将接头丝带装至接头上。第七步，安装锁总成。我们需要锁总成、止动销、M8×50 螺栓两颗、M8×20 螺栓两颗、M8 螺母两颗。下面由我为大家实际演示安装过程。将开启锁装置拆骨架上，先装右侧的定位口，再用13开口扳并紧另一侧螺母，向上面扳紧，把止动销安装至床尾板上，箭头方向要朝上。首先将尼龙绳从排骨架内侧穿出，然后再压下排骨架，检查排骨架与箱体是否干涉，同时检查锁功能是否正常。第八步，放上床垫并检查产品效果。下面由我为大家实际演示安装过程。放上床垫，检查开启关闭是否顺畅，感谢大家收看本期苏世博产品安装课堂。